清茶，这个是我之前买的了啊，都快一个月了。从今天开始之后，小日子生产的那些玩意儿吃喝，我是一概不能碰了，太吓人了。嘎嘎凉啊！它这个是无糖的绿茶，就那些日式的零食啊、饮料啊，我是不打算再买了，核污染，拜拜。